你好，我是你的汉语老师。我有6年的对外汉语教学经验，持有普通话2级甲等证书和国家认证的高级教师资格。我相信呢，学习汉语是有趣的，所以我会用丰富的教具和游戏来调动大家的学习积极性。我的课堂轻松愉快，非常欢迎喜欢中文的你来学习中文。在我的课堂中呢，我会通过儿歌和游戏来学习汉字，比如通过12生肖的故事来理解量词。同时呢，我负责研发的快乐汉语学系列课程，帮助零基础的学生在半年内掌握了200个日常用语。我们的中文开放日和传统节日体验活动会让你感受到中国文化的魅力，期待与你一起分享着的愉快的学习旅程。欢迎你来中国玩，我会介绍美丽的景点和美食给你。